这两个笨蛋主委跟副主委反应，猪头脑袋。为菜农和菜价，云林县议员李明哲大骂农委会官员。出生政治世家的他，爸爸李日贵，姐姐李嘉芬曾担任过县议员。因李嘉芬的庶民论，一家三人加起来从政超过50年，就被柯文哲酸，怎么会是庶民？我赢啦，那有庶民？他无认识。因进前就是拢，进前较早拢在落山脚啊起家。办那个双语学校李家三人在地方名声响亮，李日贵以砂石起家当过名代，后来换女儿李嘉芬接棒，卸任后换弟弟李明哲选上名代，就连李嘉芬的丈夫韩国瑜也曾任职立委县议员，两人还创办私立双语学校，韩国瑜更是现任高雄市长。感谢真好，真好嘿，你凊彩问出来，家人就知道。李家身世早已不是秘密，对于柯文哲评论，李明哲也出面反击。政治世家或者是庶民政治，从政的人应该都是要时时刻刻以民众的立场为念的。那我想，这个才是最重要的。李明哲认为，家世背景不是外界该关心的，政治人物该关心的是有没有贴近民意，为民众着想。只是从李家人到韩国瑜，是不是庶民，民众心底有答案。三兄聊的潘立文云林报道。